原来鲲鹏就在山东。当庄子笔下的北冥照进现实，这片土地名叫东瀛。芦花漫卷，落日融金，湿地之上，数十万只候鸟同步振翅，如巨鲸摆尾，似流云翻滚。最近，东瀛鸟浪画鲲视频火遍了网络。庄子千年前的奇幻想象，如今正在山东东瀛的黄河入海口被一群候鸟真实演绎。当数十万只候鸟在湿地滩涂上同步振翅，卷起如巨鲸摆尾般的鸟浪，那个存在于《逍遥游》中的北冥第一次有了清晰的地理坐标——山东东瀛黄河三角洲。这里不再是古籍中虚无缥缈的北海，而是一片被黄河水浸润、随潮汐律动的真实湿地。它是中国暖温带最完整、最广阔、最年轻的湿地生态系统。1530平方千米的黄河三角洲保护区位于山东东瀛，是东亚、澳大利西亚、环西太平洋两大全球候鸟迁飞通道上的关键枢纽。持续10余年的科学补水与修复，使这片土地重新成为了376种鸟类的家园。它每年吸引数百万只鸟类在此繁衍栖息，被誉为鸟类国际机场。这场化鲲为鹏的奇迹，更是一场深刻的发展理念变迁。东瀛这座曾以游闻名之城，如今正将生态流量转化为发展增量，观鸟经济、生态旅游、文创 IP 悄然兴起，印证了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的实践。古人畅想的逍遥之境，正成为现代人可抵达、可体验、可共享的生态家园。今日东瀛的鸟浪不仅是一场视觉奇观，更是一次跨越千年的文化回响。它告诉我们，人类最好的发展不是征服自然，而是让万物自在生长，让诗意自然栖居。